CBA 自从姚明出任新的主席之后，联赛就变得越来越好，这让中国篮球迷们十分开心。而在今年休赛期， CBA 球员转会达95笔，这也创下了 CBA 历史之最。球员流动对于 CBA 来说绝对是个好事，可以让球员有很多的选择的空间，也能让球员以及球队能更加职业化的规范操作。不少俱乐部都在今夏进行了大换血，而不差钱的新疆队也是接连投入大手笔。阵容变化最大的莫过于弱旅青岛男篮，今夏他们请来了前福建主教练铁帅范斌，同时国青主力杨凯加盟，随后他们陆续签下了杨金萌、周战东、刘传兴、邵英伦、高尚、迪毅、宋汤明、德勒黑以及角海龙村首尾多达11名球员，放走了苏伟等球员。对于青岛来说影响不算太大，广州男篮也是动作不小，他们签下了西热力江与孙明阳、姚天一、张永鹏与刘峰博。如果是青岛是引援最多的俱乐部，那么新疆无疑就是投入最大的。他们最先敲定了国内助攻王曾令旭，据传他的年薪也达到了500万左右，这个薪水在国内球员方面也是顶薪。随后他们又与广州达成交易，年轻中锋范子铭的加盟能够补强新疆内线。广东男篮则是签下了深圳队长孟铎，孟铎上赛季的三分命中率能够达到 41%。 上赛季广东男篮外线表现低迷，孟铎的加盟也能够缓解他们外线的疲软。山东男篮休赛期则是没有什么大动作，由于股权的问题，球队引援一直处于停滞状态，主教练凯撒也很无奈。他表态，这个夏天的华一些有意向的球员我们都没有签下来，仅仅引进了吴楠一人。外援方面，山东放弃劳森，签下了古德洛克，深圳方面放走了孟铎，被控队的贺西宁回归成为小维德的替身。浙江方面与广州完成张永鹏与朱旭航互换，被控得到江苏长亚松。除此之外的球队引援变动并不大，希望 CBA 能够越办越好，大家拭目以待下赛季精彩的 CBA 联赛吧。